你们有没有发现？我做饭的人一定会等吃饭的人，就是我吃饭的人不一定会等做饭的人。对着。做饭的人从来不挑食，天天做饭，吃素都行，吃饱就行了。就是。吃饭为人，特别是这多，不是说你做了饭拧了完了，就是说你做了饭憨了弹了，光知道挑三拣四。而且做饭的人，如果一天要是不做饭，就会被吃饭为人一顿收拾。就是。但是如果吃饭为人，尽管做了一顿饭，就会被做饭的人感恩戴德。铁阳，我跟你说，现实就是，只要你愿意一直付出，你就会培养出一位没有良心的人。对着。他就会觉得你对他的好都是理所应当。没有饭吃，直接饿死，散会。你品细品啊，去。